宝宝们小说后续完整版来了，先赞后看哦。宝宝，玫瑰在山顶与夕阳相遇，森林的尽头终是阳光，这世界会继续美好，你我也是。我检查出癌症晚期那日，竟梦见了自己是虐文里的早逝白月光。接上文，我冲李江北扔下一句话：你有委屈，等着法庭上说。随后拉着苏青就走，留下李家众人惴惴不安。毕竟沈家的律师闻名天下，起诉开庭从未打过败仗，人称帝都常胜客。何况本就是李江北有错在先，他们更无能为力了。等苏青上完课后，我掐着点买好奶茶，开着跑车在华北大学门口静静等待。苏青看到我后，立刻小跑了过来喊：姐姐！我打开车门，上来，我带你兜兜风。一路无言，淡淡阳光，冬日冷风吹来，让人平静中透着愉悦。车在一处景点前停下，我将奶茶递给苏青，下车。苏青边喝奶茶边跟我走着路，四周群山笼罩，绿意葱茏，迎面扑来的空气清新。这里是白云山，不似其他山般爬得很累，更适合放松身心。我说得很准，就在这几天，你将有一笔大财进账，信则有，不信则无。这笔大财之大，大到彻底让你翻身，你所有的心愿都将逐步成为现实。精打细算的日子就要过去了，只需3个狗头就能解锁，到时定能天降巨款，苦尽甘来。登顶后，苏青朝下望去，深不见底，隐隐透着绿色，薄雾笼罩着群峰，增添了些许神秘感，颇有一种一览众山小的意味。我缓缓开口，沈家给华北大学捐了3个图书馆、2个食堂、1栋宿舍，你不必自卑。李江北说他在校内低着头的高冷模样，实则只是他不敢与人交谈罢了。毕竟在贫困又重男轻女的原生家庭下，悲从谷中生，半点不由人。苏青眼稍微红道：好，谢谢姐姐。一束阳光透过薄雾将少女笼罩，意气风发，温暖如丝。那天过后，法庭打官司，李江北聚众欺辱同学未果，被判了1年。我咳血愈发严重，脸色苍白如雪，国内外的顶尖医生都说我活不过这个冬天。夜半时分，我坐在床上，小夜灯温馨的光映照着脸庞。我拿出了我所有生日派对的照片，上面记录着我从牙牙学语到谈吐得体，从1岁翻到21岁便结束了。我生于春日，22岁尚未到来，便注定要于冬日逝去。祸不单行，沈氏董事会里的人察觉到我身体抱恙，开始躁动不安，争起了权。甚至我二叔家的小儿子沈云婷还跑到了三亚别墅里，劝说我父亲沈墨里将40%的股份转给他。我小心翼翼瞒着的病终究公之于众，本不想让父母为我担忧操劳的。医院的单人病房内，我双手死死地攥紧洁白床褥，听着君一安娓娓道来。明月，沈云婷就是个畜生，沈叔叔不肯将股份给他，他就与别家公司联合对付沈氏，还当众恶意重伤沈叔叔。话落，屋子内响起了会议里的声音，沈云婷肆意张扬的言语让人恶心。他居然敢骂我父亲是老不死的，还说等我死后，沈氏迟早落在他手里。他这么胆大笃定，无非仗着沈家年轻1辈，独他天资出众，华北毕业又有上进心。我眉头微蹙，薄唇轻启，脸上泛起兴味，好自信的人，但沈氏集团可不一定非要传给沈家血脉。沈氏集团的股份，我父亲独占40%，我母亲占20%，其他股东零零散散的占了些。我能年纪轻轻便接管沈氏，除了自身优秀外，父母的股份也是底气。只要父母倾注了半生心血的沈氏能越做越强，父母能安享晚年，至于董事长身上流的是不是沈家血液，不重要。月光缓缓笼罩了医院，君一安躺在椅子上浅眠，门吱呀一声被打开。苏青拿着鲜艳欲滴的玫瑰走了进来，黑暗之中，她硬生生扯起唇角，不想在我眼前露出半点悲伤。可我看得一清二楚，莫名有些无奈。生离死别，人间最苦。苏青如小太阳般温柔地和我讲着有趣的事，带来的玫瑰娇艳为这苍白的冬日添了几分颜色。我细细听她讲完后，直奔主题：沈氏最近出了些事，有人想。苏青打断了我，她道：我知道的，姐姐想让我插手吗？恰在此时，电视亮了起来，五官俊美的沈云婷出现在大屏幕上。沈氏现任董事长卧病在床，但沈氏必然会一如往常，各行各业的供应品都不会缺，大家放心。她唇角微弯，沈氏下一任董事长待定。男子一副志在必得的模样，司马昭之心，路人皆知。我抿紧嘴唇，难以忍受，声音沙哑。什么时候轮到他代表沈氏发言了？其心险恶，肮脏丑陋。苏青青抚着我的背，嗓音温软：姐姐，别气。我眸光死死盯着大屏幕上道貌岸然的人，手心紧攥，良久才缓过来。随后打开手机拨通电话道：爸，别将沈云婷放在眼里，你现在来一趟医院吧。我父母年迈，都有心脏病，不能处理亲人相争的事。沈云婷这般行径，更不堪为董事长。怪不得梦中之时，沈氏示威，靠着君一安才能在帝都有一席之地。原来在我疾病缠身时，心便已经不齐了。沈云婷为了争权，和别的公司联合起来对付沈氏，来威胁我父亲。胭脂与虎谋皮，自寻死路。思虑间，一位西装革履、白发苍苍却透着精神气的老年人走了进来。我莫名生了些许愧疚，都是成年人了，却还不能让父母安享晚年。爸，签完这个字，你就不用操心了。我将早早准备好的合同递过去。这是股份转让书，我的名字赫然在目。我成人礼那天，妈妈就把她的20%股份转让给了我，现在加上父亲的40%股份，苏青完全可以独当一面。沈墨里盯着转让书看了许久，方才开口望向床侧的人，这是苏青，和你长得还挺像。明月，既然你决定了，那我尽全力支持你。
男人边说边将名字洋洋洒洒地签上，他一辈子的心血就这样转让给了一个素不相识的人。只因我的决定，鼻翼顿时酸涩，眼前视线逐渐模糊。对于死亡，我突然生了害怕。我舍不得父母，舍不得君逸安和苏青。这世间除了山川美景，各地美食，原来最难舍的是情。父亲给我递了张纸，小哭包，擦擦鼻子吧，什么都会好起来的，别怕。我接过纸，泣不成声，嗓音带了些哭腔，会好起来的。其实我们心里都清楚，我熬不过今年冬天，互相安慰罢了。父亲陪了我好久，君逸安也悠悠转醒，四人在漫长的夜里相顾无言。第二天，我让父亲收苏青为义女，母亲同时赶了过来。我们5个人聚在一起，吃完早饭，君逸安就陪着苏青一起去了沈氏集团。2人背影般配，俊男靓女，光环强大的男女主啊，注定站在这帝都最高处，受人敬仰。他们一起为沈氏出手，我不用担心什么。我自嘲一笑，怎么偏偏我是早逝的女配呢？算了算了，21年金银珠宝，华贵礼服，人人喜爱，许是我的人生够顺遂了，21年便抵普通人的一生吧。我通过监控看着君逸安和苏青3言2语拨千金，堵得沈云婷无话可说。最终不出所料，苏青成了沈氏的下一任董事长。但他面临的问题才刚刚到来，沈氏现在被沈云婷联合其他企业共同打压，涉及的各行各业都出了问题。新官上任3把火，这事情他不仅要解决，还要漂漂亮亮的解决。苏青跟华北大学请了1个月的假，又将办公场所挪到了医院病房。他不眠不休地看着合同，对着电脑，偶尔出去打几个电话，声音极小，一举一动都轻缓到极致。这夜，我抬眼望向苏青，发现女子无神疲劳的眼睛倏地闪闪发亮。我声音难掩虚弱，休息一会吧，一直这么熬不是个办法。苏青摇摇头，我想让姐姐开心点。我猛然一愣，拿来镜子反复看着自己，皮肤憔悴，双目无神，唇色发白。我扯了扯嘴角，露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。原来我这些日子并不开心啊。睡吧，不用太急于证明自己，我相信你可以，只不过是时间问题。最终在我的劝慰下，苏青疲倦地合上了眼。黑暗中，我双眼酸涩，难以入睡，想下床给她盖上被子，却双腿发软，无能为力。我可真没用，沈氏沦落到需要苏青来接管，父母需要苏青来照顾，我连为苏青盖的被子都做不到。挫败感涌上全身，我长舒了一口气，躺在床上，半夜才睡。苏青的努力得到了回报，沈氏集团的问题均被解决，连顽固自封的董事会老人都对他另眼相看。我逐渐嗜睡，一天中15个小时都要在睡眠中度过。亲人朋友来看过我，我几乎提不起力气说话。这日我醒来时，落地窗外漫天大雪，银装素裹，深冬悄无声息来临了。日历上的红圈越来越多，离过年只剩10天，我保不准什么时候就会停止呼吸。体内泛起一股疼意，止不住的咳嗽，我连忙用纸捂住，松开手上面血迹斑斑。苏青抱着红玫瑰走了进来，她看见这一幕，愣在原地，忍了好久的泪意瞬间爆发。苏青紧紧攥住我的手，无助道：“姐姐，你这样好的人不该死啊！”我笑意柔柔，没事，我这一生值了。尽管苏青已然身家过亿，独当一面，处理事情井井有条，但她还是会在我眼前无助落寞，如同初见时卖花的小女孩般，让人心疼。我摸了摸她的头，好了，我想歇衣会。苏青立刻站了起来，连连点头，说着让我明天看慈善晚会就离开了。我从床头拿出来一支笔和3张贺卡，这是我让父亲帮我带的。我仔仔细细地写着，写完又昏昏沉沉地睡了过去。第二天，后续直虎搜书名苏苏轼月，后续直虎搜书名苏苏轼月，后续直虎搜书名苏苏轼月。